11月2日凌晨1点多，李维嘉微博分享一张与爸爸妈妈的合影并配文，今天的饭菜好好吃。维嘉和爸爸妈妈一起合影，维嘉身穿深色衣服，戴着黑色帽子，坐在爸爸妈妈中间，虽然看起来依然很瘦，但双手比出剪刀手的维嘉满脸幸福，而爸爸妈妈站在维嘉身边也是满脸宠溺，妈妈看起来非常淳朴，爸爸也是满脸慈祥，画面温馨有爱。维嘉出生于湖南长沙，对湖南菜情有独钟，爸爸妈妈为维嘉精心准备的晚餐虽不丰盛，但是相信一定是维嘉最爱吃的吧，有鱼有肉有汤，难怪维嘉大赞好好吃。如果维嘉能每天吃到爸爸妈妈做的饭，相信很快就能胖起来吧。还有眼尖网友发现三个人合影却有四双筷子，估计一直盼望着维嘉早点结婚的粉丝内心 OS 是这样的，难道维嘉带女朋友回家见父母了吗？网友回复，维嘉别瘦了，快点胖起来吧，多一双筷子是谁呢？家爷，全家人都是一模一样的鼻子呀，和家人在一起就是最幸福的。